带着盆就来卖猫的人，这也太草率了吧！跑个劲儿来，你自己看吧。行了，你啥猫啊？你自己看吧，你收猫还不知道什么。这不蓝白吗？这样值多少钱？这是高脚。上回朋友说你家给的挺高的。这也是高脚。有矮脚吗？什么是矮脚？啊，这是矮脚吗？这是矮脚小猫挺吗？好看的，这个。矮吗？你对这个长短可能是没有什么正确的理解。哎呀，头一回养。这还有个长毛，对，这毛指定是一窝的吗？这几个？太腿了，怎么不是呢？那怎么有长有短，有高有矮？不知道他配的是什么，别人朋友送的配的，我就管养。你这几个要卖多少钱？哎呀，上回他都卖你了，你就看着给吧，不想养。你这个长毛我给你1000，然后你这个矮脚我给到你2000。哎呀，比健康还值钱呢。看你，然后你这俩高脚的话，给你1000一个。行，这价格你觉得合理不？行，比他健康卖的还多呢。行，那就这。这窝猫挺好，太漂亮了，收的不错。